One last time I write to you. Words we shared, they felt like dew. Love was bright, but shadows grew. Now my heart feels something new. Tears of joy, and so have I. Underneath this endless sky, dreams were lost, but I won't cry. In this storm, I learned to fly. Let me go, it's time to heal. Hello， 大家，来新加坡的金沙酒店，停更了差不多有1个月吧。这1个月其实是因为，我国内的家人健康出了一些状况，然后在这1个月里是非常的焦虑和紧张不安。到12月底情况好转，我就又回到了日本。然后这2天呢是来新加坡这边，然后顺便在这边跨年。然后我以前在新加坡因为都住自己家里面嘛，然后这一次跨年呢想要调整一下心态吧，然后就选了金沙酒店这一边来入住。check in 的时候他们也是有给我做一个套房的升级，所以今天这个房间比我本来预定的那一间更加大一些。入口的右手边进来的话呢，先是一个衣帽间，它再往里走的话是洗漱空间。那这个空间就是有化妆镜，还有收纳的地方，你可以挂自己的衣服、放行李箱之类的，就是一个常规空间。然后回到原来的这个主通道，就是走到客厅的区域。这里它有放一个吧台，有准备很多酒，你可以自己调酒。然后这是整一个客厅区域的样子，然后它的一个角落有一个水吧，放了很多的茶具，还有非常多我喜欢的各种各样口味的茶品，这个让我很满足。连这个也是，它每个口味都是不一样的。然后下面就是许多零食啊之类的，这些零食和饮料都是收费的吧？我看了一下价格，它其实没有很贵，还算合理。然后它的景就是一个花园景，另外一面应该是都市景吧，我比较喜欢花园景这一边。然后这个就是卧室的区域，然后卧室的房间往里走就是洗漱空间，它有隔2个洗漱台，我觉得还蛮方便的，然后很宽敞，同时呢它有一个大的浴缸，然后配了干湿分离的卫生间，还有冲淋间。它的冲淋房非常的大，这点很不错。不知道它这个圣诞装饰会放几天，感觉还是蛮美的。收拾完就下到金沙去逛一会儿，圣诞节的装饰物都还在，赶紧先合个影。拍完照我就直冲咖啡馆吃晚餐，我的主要目的是冲着它的蛋糕，就算庆祝一下平安夜圣诞节，所以点了这个树根造型的蛋糕，然后就是常规的一些意面啊之类的。我就是咖啡馆重度依赖者。饭后走出酒店就是滨海湾花园这一带，晚上是有一些灯光秀，好像也是圣诞期间的限定吧。它是位于滨海湾花园内的那个雨水收集系统，就是天空树这边的。不过我觉得远看天空树的灯光就够漂亮了，进去挤那么多人去看那个灯光秀有点没必要。我每次看到这些天空树都会想到阿凡达系列里的那些场景，大家有没有同感？然后其他的热闹就不错了，回到酒店房间好好的放松一下，明天见。金沙酒店我以前都是远观，然后虽然也去过顶层的花园，但是没有办法进入到无边际泳池的。这次入住才可以刷1对1的房卡进去，机会难得，所以一早就换了泳衣。早晨8点左右吧，住客们都是和我一样泡在泳池旁边聊天、拍照、吃早餐。太阳出来了。这边
早晨人也不是很多，然后现在准备点个早餐，就在这泳池旁边吃。我点了咖椰吐司和热拿铁，拿铁一般，但它的吐司很出色，是法式吐司去搭配咖椰酱，这个组合怎么说？非常的搭。赢了钱就立刻去消费了，不过我买的是各种各样的茶。换了衣服，然后等一下下去吃饭。晚餐选在了32公馆，这间餐厅有一些招牌菜是要提前预定的，譬如这一道蜜汁叉烧。这家餐厅我以前在香港见过，也叫32公馆，但是倒没有尝试，这是第一次。上面这个是蟹粉和鱼子，美味しい，每个菜都很好吃，这样吧。然后等一下去游泳池，我都不敢吃太多，但实在是太好吃了。这家餐厅好好吃，我推荐。如果来新加坡一定要试，但它就是有一些菜是要提早预定。它这肉好软好软，好嫩。我今天点的唯一一个蔬菜，他们家的那种风格就是我心目当中很典型的这种粤菜的风格，然后就是口感很清爽，非常的鲜。那么就是非常的嫩，太棒了。我印象里的新加坡环球影城人不会很多，但这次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签证开放的原因吧，就超多的人排队搭那个捷运，所以我在现场看到这个队伍的长度就果断放弃了。反正也已经出门了，想着就去买些咖啡。我有一个一直很喜欢的咖啡品牌，然后现在是一个工作室的形式。以前其实它是有门店的，但据说人员流动太大，还是放弃了。他们现在楼下是做烘焙的那个工厂的。接下去就是吃午餐，我要去我一直都会光顾的李记海南鸡饭。我之前来这家店，有拍过不止一次视频，然后我看到有小伙伴留言说这个鸡肉看上去一般般，但是人不可貌相啊，真的，就实际来吃过，我觉得你可能想法就会改变，至少我来了那么多次了，我都觉得它一直是蛮值得的。然后我这天就是比较饿，又加点了一个双拼，这个比我预期的好吃，所以这家店应该还有蛮多菜式，以后可以再继续追加。回归到正常日子就是随便吃，经常会去商场里吃这种肉骨茶之类的餐厅吧。然后还有一些街边小吃我也非常喜欢，就这种炒菜，感觉就是很简单，很家常。我觉得新加坡非常能够体现华人传统文化的部分，就是这些糕点店里的小吃，
这种口味就是我觉得我的外婆啊、奶奶他们都还蛮爱吃的那种风格，然后也有添加蛮多的色素，就是五颜六色的，造型也是很中国风，真的就是非常的古早味，让我想到了自己的长辈。但有些吃的口味也会不太一样，就是咸豆沙，这个豆沙真的是咸的。这个金元宝我可以理解，就是到了新年大家都是会说恭喜发财，对财富的美好追求是中华人统一的梦。跨年之后的1-2周再离开回到东京，然后到东京之后我就是处理一下那边的事情，很快就要在中国新年的初2回到上海陪家人过一下新年，所以我在看买一些什么东西可以带回去送人，尤其是家里人。我买了一些保健品，然后想着再去书店看看有没有菜谱。想给我爸找比较健康的食谱，然后有点难，因为大多数食谱都是建立在一个好吃的基础上，好吃就很难健康。挑了一本看起来可行性比较高一些的，至少是我觉得我可以做出来的菜谱。我这次在新加坡好像没有怎么购物，我觉得是因为12月份心情不是很好吧，就购物欲有点低落，就只有在最后几天快走的时候就略微的买了一些东西，浅浅的购了一下。圣诞市集啊啦不不，这边有这个迪奥的圣诞装饰吧，它晚上点灯的时候挺壮观的，但白天看的话就差了点意思。晚餐时间，抱歉，又是这家咖啡馆。我是那种就是在一个地方如果认准一家咖啡店，我真的就会把它当食堂，3餐就去那边吃。实不相瞒，上海其实也有这家店的分店嘛，但是口味差太多，完全不能比。离回程还剩2天，我不死心又去看了一次。这次我发现去环球影城的人超级少，所以我立刻就跳上了捷运。It's unbelievable, this is as good as it gets. It's unbelievable, don't know what's gonna happen next. It's unbelievable, you haven't seen nothing yet. It's unbelievable, it's unbelievable. 我来这里呢，与其说是为了看里边的这些 IP， 还不如说是为了买纪念品。我之前去日本大阪根本没有逛这个 Hello Kitty 屋，所以说我想新加坡这个这么近，不来买一下东西实在是太可惜了。然后我也其实不是为了我自己买，就是想送国内的一些朋友吧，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在中国 Hello Kitty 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爆火，好像在台湾三丽鸥的很多产品也蛮人气的，但是在国内现在就是 Hello Kitty 超级火爆，所以说我想挑一些这种小的包包挂饰送给女性朋友一定不会错。今天也没有太多人，我本来还在想要不要买快速通，但是其实我也不是很要玩项目的人，所以我就随便进来晃一下。但我还是觉得有点热，我想要找个地方喝点东西或者吃一点午餐。そんなに長く話せないけれど声が聞きたくて今日はどうだった疲れたよね帰ったらすぐに寝ちゃうかもなそういえば今日昨日
た映画を一人で見たけれど、あ、待って、この話長くなるからさ、オチ前に切れたら歯がゆいからさ、今度話すね、あと3%。